在笑话你，这裙子都裂了，你怎么还这样穿呀？谁在看？谁在看？还有你呀，飞那么大干什么？要全部人都听到我了。可是你这样穿真的不好看，太显胖了。刚好我这个袋子里面有一条无纱透明带，你试一下，很显瘦。哎呦，算了吧，你那么瘦，穿什么都好看啊。我看你就是存心来看我笑话的吧。我这个是大码的吧，你穿了200斤，我都140了，这个弹力送你一样，你就试试嘛。真的吗？啊，那行，你帮我看着点啊，我试一下。耶，这个裤子是挺不错的，而且松紧腰的，还蛮方便的。没想到这个想法还挺贴心的，弹力这么大。我这个小短腿穿的又长又细的，夏天穿一点不会热。来，这里还有个上衣，你一起搭着看一下，好吧？嗯，这个还挺不错的，也蛮适合夏天穿的。哎，可是在哪里买的呀？你教教我呗，我都不会去买。很简单呀，你就点击这个头像去我直播间买就可以了。嗯，好，谢谢啊。啊，没事。